爸。你干嘛？我睡个午觉。你呼噜声打得太大了，吵得我睡不着了。你侧着身睡吧，这样舒服。我爸爸这个打呼噜啊，是应该好好治一治了。其实我在网上找过很多治疗打呼噜的这个产品，但是都没什么效果。我吧，从30多点岁数就开始打呼噜，一直到现在，呼噜多大的声，反正隔着两层门都能听得见。我的老头子打呼噜打了几十年了，可是我也没有办法，我也习惯了。我们两口子全都打呼噜，一个声比一个声的高，吵得孩子睡不着觉。我们家就我妈妈不打呼噜。大海有的时候他呼吸中断，呼吸停止的最大的原因就是什么？就是脑细胞缺氧，脑子的细胞对这个缺氧是最为敏感的，这个可以造成窒息，当然有可能导致死亡了。老公，醒醒！哎呀，又打呼噜了。我是河北省波头市人，我叫冯宗石，我从事的行业是机械行业。我爱做运动，比如说做俯卧撑，散步，运动它对身体好啊，血液循环好啊，脑瓜好使，下象棋能让我的头脑啊更灵活一些。我从2014年就开始想这个问题了，为啥呢？因为打呼噜我自己吵着别人了，尤其是我老婆一推我说别打了，我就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但是我得解决这个问题啊，所以呢我就想，哎呀不行，我就买一个吧，要不我先买网上搜了搜啊，便宜的吧它不好用，而且也不经用，贵的吧它还买不起。我自己吧就寻思，我自己做一个廉价的，咱自己实用的，先把自己打呼噜解决了就行啊。白天上班，晚上回来，一般情况下能做到2、3点吧。好嘛，一宿没那么睡觉，起来就捣鼓，拾掇，这一个想法做下来啊，就做了好几年。老婆总体来说她也支持的，她怕我累坏了。有时候说我你累的都成神经病了，就歇会儿吧，别干了。心嘛，总得要向成功那边迈进嘛。能有发明的话，咱这生活更能提高一步。我这止鼾器就是它都是用那个最高级的那个医用不锈钢做的，它对人体只有好处，它没有坏处，它结构也合理。晚上佩戴就几个螺丝，调一下钮就可以使用了。搁嘴里以后，把这下巴托慢慢的推上去，磕着下巴，然后把2钮顶上，这是一个钮，这是一个钮。完以后，抬起压舌板，抬高了，把舌头伸进去，伸进去以后，压住舌头，松这钮就可以了。这个把牙固定牙那个剪子，慢慢轻轻的把它固定这牙上，它有那个活剪头嘛，然后把这钮带上，